快看，这是灵芝吗？冲啊！天气不错，上山捡菌子了。驾车到达山顶，还是阳光明媚，赶紧去后备箱拿背篓。今天准备大干一场，今天不捡满这一背篓，坚决不回家。感觉有点不对劲，我要去的那座山黑云密布，果然天有不测风云呀。刚上山就下大雨了，跑进树林一看，竟然有这么好的一朵剑手青在这里等着我，红彤彤的在森林里格外耀眼，费了老大力了才把它捡起来。旁边还有一个胖嘟嘟的小胖子收走。像这朵就藏得非常隐蔽，如果不趴在地上看，你还真不能发现它。我总感觉有人在远处看我，我后背骨发凉，都没有心思好好采蘑菇了。乖，拍一拍，捡它只是过手瘾，它是不能吃的毒犀牛杆菌。这是什么蘑菇？感觉像金针菇，用手去摘，摘不动。看来我要暴力执法了。快看那个黄黄的是什么东西？它是一朵高山黄赖头，可惜太老了。我给它切开看一下，太老的菌子会不会长虫？事实证明确实会生虫，有好多虫眼呀。发现一朵南瓜菌，左边一大片都是南瓜菌，可惜呀，这些菌子不是我今天的终极目标。哈哈，说曹操，曹操就到，两个小可爱。又是一朵精品古朵，这种又是另外一个品种的剑手青了。注意看它的菌感，哎，还是来迟了一步。这两朵都太老了，像这种只能留它在这里做种子了。正想离开的时候，还有一朵漏网之鱼，这种状态刚刚好。哇，这朵好，50米外就看见了它，主打一个眼神好，主要是它的颜色也太鲜艳了。哇，好多呀！不小心弄坏掉了一个。正所谓心急吃不了热豆腐，全是精品姑姑太喜欢了。虽然被我弄坏了一些，但是也不影响我对它的喜爱。发现一个完全绽放的剑手青，老是老了点，将就点吧。像这种我就比较喜欢精品古朵，越看越喜欢。又遇见两个胖嘟嘟的剑手青，长得肥惹人喜爱。主要是这种嫩的炒来吃，口感非常好。前面还有一朵大的，差点就给你漏掉了，也要带回家。今天这个雨实在太大了，背篓也捡不满了，只捡了一大筐。本来想大干一场的，结果淋成了落汤鸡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